阿汤哥也有新恋情了。据国外媒体爆料，最近好莱坞巨星汤姆·克鲁斯恋上了超模米兰达·可尔。据说阿汤哥对米兰达一见钟情，之后一直秘密约会。阿汤哥每次到伦敦都必定和米兰达见面，因此两人的恋情也不断升温。汤姆·克鲁斯，好莱坞公认的超级帅哥，虽然已经52岁，但风流习性不改。此前他已经分别与美美罗杰斯、妮可基德曼还有凯蒂霍尔姆斯有过3段婚姻，而超模米兰达可尔则与精灵王子奥兰多布鲲姆有过1段失败的婚姻。此番爆出跟阿汤哥的恋情也让人大为吃惊，据传他俩可能很快就会公开这一段浪漫关系。